各位好，我是刘小胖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故事是一位中药叫李中丸的故事。李中丸出自《伤寒杂病论》，由医圣张仲景所创，具有温中驱寒、补气健脾的功效。别看它只有人参、干姜、炙甘草和白术这简简单单的四味药组成，药简却立专。传说当年宋徽宗的胃病便是由这李中丸治愈的。哎，酷暑难熬啊。皇上息怒。皇上，这是御膳房特意准备的酸梅汁，您消消暑。不错。怎么没放冰块？一点都不解暑。把去年冬天冰窖里存的冰块给朕取来。遵命。皇上，冰来了。夏日吃冰真舒服。哎呦哎呦啊，皇上怎么了啊？肚子啊，肚子。哎呦，来人呐，快宣太医。是。回来，快去给皇上打些热水来。是。回来，快扶皇上去寝宫。哎呦，我说你们长点脑子好不好？啊。你去传太医。是。你去打热水。是。剩下的人扶皇上回寝宫。是。皇上怎么样了？皇上很难受。皇上，这是由于饮食寒凉所致的寒湿困脾的急症。那要如何治疗呢？只需一剂李中丸即可治愈。那就有劳太医了。快去拿药，煎好了送过来。是。皇上。混账，你开的是什么药？皇上息怒，请皇上恕罪。朕的太医院怎么会养了你们这样一群废物，连开的药都不能入口？皇上息怒，奴才听闻太医院新招了一位民间神医。你说的是杨吉老？新来的。上次太后的头疼症就是他医好的。哦，可他只是民间游医。也罢，唤他觐见。微臣参见皇上。起来吧，你就是杨吉老。是的，皇上。依你看，朕的病该如何治啊？恳请皇上让微臣为您把脉。依微臣看，皇上的病需要服用李中丸。医术不过如此吧。刚才御医给皇上开的就是李中丸。这药朕根本喝不下去。皇上莫急，皇上的病是因为食冰过多，这大家都知道，所以我这个李中丸要加冰来服药。啊，加冰服药？没错，这样药丸才能够直达病源，治好皇上的病。加冰服药？我还是第一次听说呢。哼，这个人到底会不会看病？圣上的病本就是因冰而起，还要加冰服药？哎呀呀，好好好，就按照杨吉老的方子来。
是。药煎好了。好，先放在一边降温。你这，你把朕当三岁小儿戏耍吗？微臣不敢。朕本就是因为吃多了冰而肚子疼，你反而还往药里丢冰块。这简直就是庸医，把他拉下去。皇上，微臣只会治病救人，这药到底如何？皇上服下便知。良药苦口，望圣上勿疑。哇，真神奇，肚子里不再翻腾，身体也舒坦了许多。杨太医果然医术高明啊。皇上过誉。朕有一事不解，为何太医们和你一样给朕用的都是理中丸，但效果却如此不同？皇上所患之疾确为寒疾不假，但是……但是什么？李中丸以干姜温中化饮，除寒邪；以白术健脾燥湿，化湿邪。加之人参补气生津，甘草调和诸药，效果可见一斑。这个大家都清楚啊。那为何其他太医开的药无法入口呢？难道真正起作用的是冰块？自古以来水火不容，皇上过量服用冰块，体内已聚集大量寒气，热药入口，大寒邪毒又怎能轻易允许其进入呢？所以这冰块虽不是治疗疾病解决问题的关键，却是一个极好的引子。拿冰当药引，这在中药汤剂中也被称为引经药，可以引导其他药物直达病处。我明白了，就是顺其性而治之。哎呀，杨太医真是一个医学大家呀。后来李中丸因其主温中阳，以干姜为君，白术为臣，人参为佐，甘草为使，分工明确，药简力专，成为治疗脾胃虚寒的经典名方，流传至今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。如果您喜欢的话，欢迎订阅、评论和转发。我们下次再见。